啊，现在我们来挑战超猛的奇怪小滑板滑雪的 Isaac，老斑斑。等下，我先塞一下我的镜头。右边吗？右边好玩哎。就刚很害怕。对，有点恐怖，真的有点恐怖。哎，你跟我们滑雪，你在滑，不然你那么重。啊？你那么重，你要撞到我们。我刚才到 Isaac 啊。哎、欸，等我一下，等我一下哦。哎、欸，那阿伯要冲哎、欸。好，快点，你们先冲了。我会控制的，我会控制的。哎、欸，我会控制的，我会控制的。干、欸，我要干，他怎么弄那个？等一下。我觉得这次玩就还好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哎、欸，玩的，帮、欸、我，等一下帮我拿，帮我等一下。因为我第一次玩很茫然，我不知道怎么刹车，我不知道怎么转弯，然后。还在录影，还在录影。看一下，看一下。